我老公上山回来了，下着雨顶雨去的，看看今天有啥收获。咋才回来呢？是不是都浇湿了？刚拉透。哎，你说这到家雨不下了，湿透了，浑身都。哎呀，老陈儿了，陈是狠货，今天瞅瞅啊，看都有多少好货就完事儿了。哎，有好多朋友都没见过都，好了。哎呦我去，全是狼毒。全是狼毒，这啥？沙参啊、这个是沙这是参。狼毒。来，我再给你找找，这穿龙骨，这穿地龙，来，就是治腰腿疼痛那副草药里面那个穿地龙。还有啥呢？这儿，哎嘿，玉竹，一共是4种药材。哎，我记得我有一个，哎这儿呢，最完整的一个沙参，这是个高年头的一个老货，所以说农村人啊，干点活挣点辛苦钱不容易，浇透了，到老了肯定得得风湿关节炎。所以说希望你能支持一下农村人，点个小爱心，点个小关注，非常感谢。